朋友，大家晚安。西北太平洋上第9号台风尼莎已经在今天晚上增强为中度台风，7级风暴风半径也扩大到180公里。在今天晚上8点的时候，第9号台风已经来到花莲东南方大约410公里的海面上，仍然预估会以西北的方向向台湾地区靠近。我们发布的海上警报区域增加了北部海面，也就是整个海面都是我们海上警报的区域。至于陆上警报区域，增加了台中、彰化及云林，也就是除了苗栗以北到基隆地区以外，其他都是陆上警报的区域。就海面上风浪提醒大家，除了长浪的现象断续出现以外，台东比较外海的浪也在增强，我们的观测已经有到4公尺以上的浪高。另外，在台湾沿海其实还是有7到8级的强阵风。随着台风靠近，海面风浪会更明显增大，沿海的风力也会在增大。提醒大家，在周末的时候最好不要从事海面以及海边的活动。至于在未来的路径中，我们预估暴风圈在明天上午前后会接触到我们的东半部陆地，然后渐渐的台湾各地都会被暴风圈所笼罩。降雨的情况，我们预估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这段时间，是整个东半部地区是主要的降雨区域，还有包括南高屏的山区。不过，如我们之前一直告诉大家的，随着台风更靠近，东半部地区在明天白天整个降雨的雨量都增大很多。我们预估今天晚上到明天的降雨发布了大雨特报，预估整个花莲地区的雨会下到豪雨或大豪雨。另外，在台东、宜兰以及南投会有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，而其他各地则是下局部性的大雨。之后，随着台风在更接近甚至穿越以后，我们要请大家注意的就是中南部地区的降雨会明显的增大，甚至连台风之后北转以后，中南部地区的降雨还是会一直存在。整个海面上，大家只很关心，除了第9号台风以外，就是这个热带性低气压。可是我们还是提醒大家，这2个系统都在整个西南季风的环流里头，未来它们是影响我们天气，甚至随着台风北上以后，这个环境还是影响我们天气，会连续影响好几天啊。所以台风离开以后的中南部地区和东南部地区的降雨还是会持续的。周末就是台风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，在今天晚上提醒大家，这周末假期要特别小心，而且要留意我们最新的预报。以上是这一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。